从早上起就大雨啊喷泼，寺庙外面的路边有几个卖小吃的小贩，一直呢没有生意。快到中午的时候，买烧烤的大概是饿了，他就吃了一块自己烤的饼，他已经烤好了一大碟，但是呢反正也卖不出去，他就自己吃了。卖西瓜呢坐在那里呢无聊，也就敲开了一个西瓜来吃。卖辣香干的开始呢吃辣香干，卖杨梅的只能吃自己的酸杨梅。雨呢一直在下着，四个小贩子一直在这么吃着。卖杨梅的吃的牙都酸了，卖辣香干的吃的辣死了，卖烤饼的吃的渴得不得了，卖西瓜的吃的肚皮都胀死了。这时候从雨中慢慢走过来一个年轻的小和尚，他从四个小贩手中买了四样东西，坐在附近的亭子里。四个小贩看到小和尚有香的，有辣的，有酸的，有甜的，一番津津有味的样子，看上去味道好极了，边上四个人都流下了口水。突然从寺院里传来了呵斥声，慧生，你师弟到哪里去了？有一个长者的声音，回禀师父，刚才慧生师弟见门外几个小贩，说是教化他们去了。小和尚有意留很多的食物在亭子，自己起身离开。四个小贩已经吃着相互手里的东西，那样甜美的味道让他们感到很开心。这个时候小和尚却在藏经阁开始打坐了。这个故事就是告诉大家，生活的智慧就是在于人与人之间的相互交流和帮助。如果每个人都生活在自己的世界里，都这个世界将失去很多的爱。人们会活在自私的意识当中，只会让自己在自闭、忧郁和恐惧当中度过余生。